这下钢筋龙，牵挖机还在转，还在转，还没转到位。挖机已经过济南一江，来半一江。这边漓江口开始放水，对，正在马上搬走，现在修路，放钢板可以下车。工人有时间可以玩手机。钢筋马上下完成，马上接完成，放大。今天工人把那个钢筋龙调来错一条，先放这，那边是钢筋厂、钢筋棚。一个工人把漓江放挖机搬过来，先挖机，还继续干，继续转，天天的风很大。看那个漓江棚那边的大山已经坏掉了，那一台挖机坏不能修，要换那个机器。叫维修工来看一看，走，不回答，他不想修。挖机已经搬过来了，吊车马上开下场。那个施工员、工程师已经走路过来了，走路过来看他们放钢筋，对不对？好不好？符合还是不符合？看了，挖机已经把漓江到位了。那边吊车已经开下来了，准备吊石头拿回去。